哎呀，你再给我拿一个啤酒啊，那这这点白酒不一定喝。那给你灌一瓶。白点了，来个啤酒的。等会儿没倒完呢。来白的。还半壶的。这孩子就想给我灌醉。不愿局那的，给你来一壶。来一壶。哎呀，没见过这姑娘。满壶啊，都不用寻思。没有，没满。嗯，差点。对。那你就把人辞了。还得再给你取个啤酒。啊。行。彻底灌懵了。那太早了。没等捡完底，你酒劲儿上来了，睡着了。嗯。打进去。有可能。上手，这白的好，你先只要好就吃。那好的不是，你那两块肉多好啊！两手，我这可肥了。妈呀！我吃半天，我吃半天我都没吃着瘦肉。我想吃肥的呢，我。哎，好就给你妈留着啊！哎呀，我吃两口，要不行了。刚才吃了两口，就你昨天吃那个，可成香了。你说一口就完了吗？哎，口就叫腻住了。说这玩意长得，我这个里面的东西到底该怎么吃呢？你挑好抠就抠，抠出来的。挑好地方抠，不好地方，不好地方留给我。抠不完呀，还是黏膜在这长。就这玩意好呢，这也是骨头。嗯。啥骨？还感觉那骨头像有点软似的。嗯。看看汤留着，晚上又饿了煮方便面吧。光能给他煮、啊？那就不用搁汤料了，咸呢。对啊，啥也不用搁，多好啊！太大了，这个不适合我。来吧。来。来吧，这块粉，这块饼，我们俩把那啃都啃不了那么多，不这肉，这肉，这肉吗？那这啥？那是肉，吃吧。你啃你家那个就够啃了。妈，我要吃口萝卜。嗯。我要来口萝卜。把肉吃了，把肉吃，这肉跟那肉那啥相连着呢。筋呢？啊！我要吃个萝卜等等。我误会你妈了。不是，那里面也是肉，也能咬出来。你看，舍不得吃给我留着呢。那你这，哎呀，真咬不动了它。能咬动，是吧？瘦肉能咬动，底下那层还给你留着。哎，你说你都没有了，我俩还在这拿着呢，吃啥呀？嗯，这还有一块大块。你俩吃了，你俩可乐的好筋骨。那得了，那不行，那玩意儿疼啊！我吃饱了。没有，不是你俩打着，你俩啃不了剩儿的。什么习惯你？你非得捡件剩干啥呢？喝酒了吗？啊，喝。啊。不喝你都不愿意哈。啥啊？您早上早点吃，早点吃，早上不吃饭了，就吃它。早上不吃饭了。倒点水就退呗，退好退。嗯，你看，这狗也不能吃。你看这全是肉啊，这爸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接手啊，这些。来吧。哎呀。哎。的确全是肉。全是。姑娘都给吃塞牙了，对。姑娘是真心的，给他爸留着。我那是吃不了了。你家这是？哎呀。甜甜的。那我又误会你了。那有一块呢，为什么要非要让人家给你留啊？那说完这边是不是还需要一块啤酒啊？对，我先去。姑娘，你这鞋滑了。啊。
哎，八爷说要吃你那个肠呢，你老给买那个。吃呗。就那个红肠，你给我拆一个。这是火腿肠好家伙。啊？好像这是火腿肠。那不是，那是不是火腿肠？火腿肠。红肠是抽八的火肠。抽八也是火腿肠。嗯，不是红肠。不能。红肠。红肠啥呀？那啥呀？我平常不爱吃啊，烟熏味儿。是吗？嗯。多喝点啊。啊。洗个，快洗。真的？嗯。确定啊？你那能不能剪辑啊？剪不了就不剪了呗。啊。重点是我估计想灌多，我得让他达到他的目的呀。哎呀！行，坐这陪吧啊！我倒酒。太倒。那。那你这酒是全是你给爸拿来的，咱还有两道数学题没讲完，今天讲的也够呛了。今天也讲不了。反正明天必须整英语，搁物理。之后之什么也不之后，明天还上小街还得拍那个片子呢。快过来。你喝多了。不是，大伙都瞅着呢。你喝多了。哎，这孩子从小就捧在怀里，这人就这么亲的，随便亲。完了。到七岁的时候不让亲了，自己知道了，不让亲了。完七岁之后贴脸行，搂脖，再大点，再大点，完了搂脖都不搂，啥都没有了。哎，就是给他爸倒，就是给他爸倒酒了，是不是啊？长大点啊。哎呀，是啊，十四了，大姑娘。大姑娘了，在我心目中还是不大点儿小孩儿呢。哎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太咸这玩意儿。咸吗？咸。别喝这个。我的妈呀！别喝。没事。没饱。所有酒都是你给我劝下来的啊，你让我喝的。之后你就睡觉了，回屋。你也懂得，我喝太多时候睡不着，肯定能睡着，饭也没少吃，是吗？嗯，那怎么办呢？